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当什么精神上的解脱。刚刚在台上你跟台下你也差太多了吧，所以只能说真的拼了。好想看刚刚那个网子哦。那个在台上有付钱才会打，那是另外一个有付费的。台上钱比较多。每周日晚间八点，原子少年。